言之念，一念执着，注定就此飞蛾扑火。明知是祸，为何还不知所措？最好不见，最好不念，如此才可不与你相恋。多一步的擦肩，就步步沦陷。是时间的过错，让我们只能错过。我多想念你，多遥远，早知道是苦果，这一刻也不想逃脱。可惜这字眼太刺眼，两个世界之后不想逃脱。是时间的过错，我们只能错过。我有多么想念，你有多遥远，早知道结局是不能抗拒的错，停留在这一刻，只好情深缘浅。哎，过来！我说，哥几个，咱大家为九爷安然度过，干一杯！干一杯！九爷来敬！这有什么好庆祝的？九爷，这有什么好生气的？俗话说，君子报仇，10年不晚呢。对不对？这位姑娘需要点什么？掌柜的，请给我来一壶酒。哎，好的。这恐怕用不了10年，这现在就能爆了。你看，这姑娘和13爷走得挺近，他们的关系应该不一般呢。啊，知不知道是什么人？看着有点眼熟，好像在什么妓院见过。这就好，妓院的姑娘，她13爷要的，咱九爷也能要。就是啊，九爷啊，就要。如果九爷怕多惹是非，那就算了。你说什么呢？就是，对，叫他过来。走，走啊你！哎呀，我们九爷，哎，这是我们九爷。不知几位爷有何贵干？咱九爷说了，要你陪他喝一杯酒。来。喝呀，喝呀！九爷赏光，小女子先饮为敬。没有我的批准，谁可以走？就是九爷，小女子家有要事，请九爷批准勇敢。什么事儿？坐下，坐下，坐。喝酒，快喝酒！小女子真的不能喝。九哥，你怎么才来？你这是干什么？快放手！四爷，四爷，你别管了，坐下来喝酒吧。绿芜姑娘，跟我走。这就要走了，继续喝酒。老板，来倒茶，喝点，快点啊！绿芜多谢14爷相救。我代九哥向你道歉。他平时也不是这样的，可能是因为最近遇到了什么不太顺心的事儿，不太开心，所以才会对姑娘冒昧。14爷不必太介怀，九爷其实只是想请绿芜喝杯酒，是绿芜不识抬举，才惹怒了九爷。
你实在是太善良了，明明被人家欺负，还要帮人家说好话。14爷，绿芜真的不觉得九爷在欺负我，请14爷千万不要跟13爷这么说。13爷是个急公好义的人，我怕他会因为我而闯祸。你很能为他人设想，13哥有你这个朋友，是他的福气。就只怕我高攀了。13哥听到的话，他会不高兴呢。但我心里的确这么想。我总觉得13爷跟我走在一起，会惹人闲话的。你觉得13哥会介意吗？可是我不想他被别人说，更不想因为我。九爷的人应该不会追来了，绿芜自己可以回去。多谢14爷相送。不要紧，送佛送到西嘛。14爷跟绿芜走在一起，也会引来不便的。绿芜告辞了。好，那路上小心。还真是精致，果然是花了些功夫的。就知道你会喜欢。还不赶快多谢石哥，这灯笼可是他从别人手里抢回来的。哎呀，你就知道拆我的台！这灯笼不是你先说要的吗？也是你先说要给若曦的。可我听灯笼的主人说，原本只是摆出来供大家观赏的，多少钱也不肯割爱。我这一听，也就罢手了。最后，可是你摆明了身份说，爷就是看上了，硬是逼着对方让给了你，我都替你难堪。在我手上不过是件可有可无的玩意儿，可对人家而言却是心头宝，赶紧还回去吧。拿都拿来了，怎么还回去啊？你就先收着吧。让你拿着你就拿着，一个灯笼而已，又不是没给钱，何必这么矫情？赶紧还回去。还就还呗，害我白费一番心思。你在旁边怎么也不劝一下？你问问他，我劝是没劝？我劝，那也得他肯听呀。他那莽劲儿一上来，这世上恐怕只有3个人的话他能听得进去，偏偏我不在其中。哪3个人呢？八哥、若曦，最后一个是你从小的冤家对头，如今的石福晋。13弟，九哥，13哥，13哥，住手！住手！别给我，放开我！这个地方。 13，你想怎么样啊？14弟，你放开他，我看他的毛怎么样？把九爷拉走，没关系，也知道就麻烦了。好，走啊，九哥，快！13爷，13爷，好了，求求我那当一下。你干嘛要拦着我揍那个畜生？你在宫里和他打起来，事情真闹大。 只怕对绿芜姑娘不好。我昨晚才听说这事儿，今儿碰巧遇上他，怒气上头，就想往他脸上抡几拳。究竟发生了什么事啊？14弟，这次谢谢你。上一次我和敏敏格格的事，你已经帮过我了，这次就不必谢我了。再说了，这一次何况是九哥的醉酒之过。 九爷把绿芜怎么了？绿芜不是早几年就已经脱籍赎身了吗？就算未赎身前，也是卖艺不卖身的呀。你一个未出阁的姑娘，打听那么多干嘛？这个混蛋色胆包天，光天化日之下，居然想对绿芜用强，还好让14弟撞上，才救了下来。知道九爷好色，没想到竟到这种地步，随便遇上个貌美姑娘就要胡来，他个黑了心的混账东西！若曦，我看你干脆找几个人，偷偷把九爷拦着，麻袋一照。 神不知鬼不觉的暴揍他一顿！闭嘴，若曦！绿芜姑娘既然安好，此事最好的解决方法就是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，哪有越闹越大的道理？你要全京城都知道吗？最后只怕原本没有的事儿，都被传成有。你让绿芜今后怎么做人？
十四弟，你替我给他带个话。从今往后，他只要胆敢再犯，不管是对绿芜还是对谁，我即便是冒着天大的险，也要把他给灭了。绝不会有下一次。你们留步吧，我想一个人亲近你们。没事，不必挂虑。你是吃了雄心豹子胆吗？阿哥你也敢骂？你有几个脑袋能够被砍？其实这事也不能完全怪九哥。那天下午他的确多喝了几杯，恰巧身边又有人知道绿芜出身风尘，又被有些人激了几句，所以就一时糊涂，行为失控了。如此说来，倒是绿芜和13爷的错了。今儿个我真长见识了。我倒成猪八戒照镜子，里外不是人了。为了救绿芜，九哥气了我几天，如今你又气，早知道这么麻烦，我索性不管好了。是我一时气糊涂了，这事还要多谢你。要不这样，你骂我几句解解气。我懒得理你。14爷，你还有什么事吗？依九爷的性子，此事只怕很难料开手。我既然管了，我就会管到底。我已经求九哥了，八哥也和九哥说了，他再怎么样，也会给我们些面子。多谢。你和绿芜也就见过那么几面，怎么对他的事那么上心？他的品性才气都是拔尖的。我虽与他没什么深交，不过不要说还有13爷，就是同为女子，也没有只看着的道理。你还是改不了这个脾气，一点也不顾着自个儿的身份，随随便便就把自己和风尘女子相提并论。你和13哥啊，真是坦坦荡荡的。13爷为人光风霁月，对绿芜也非你们所想，应赏其才华，怜其身世，才多年为难。但我看绿芜对13哥，绝非仅朋友之意。当日我怕九哥的手下暗中使绊，亲自送他回去。这一路上，他就求我，千万不可以把这件事告诉13哥。他不想因为自己给13哥惹来麻烦。那般光景下，换成一般的姑娘，哭都哭断肠了，他却一句怨言都没有，一心只为13哥着想。遇到13爷，不知道是他的幸还是不幸，这片心思，只怕连他自己永远也不会想承认的。你别光想着别人的事儿，自个儿的事儿自己也多想一想。眼看就要到放出宫的年纪了，与其等着皇阿玛给你指婚，也不知道嫁个什么样的人，还不如自个儿主动一点，求皇阿玛给你赐婚。其实八哥他对你是真的好，你嫁给他，他肯定不会束缚你的。不管是骑马出去玩，还是元宵节与我和石哥一块看热闹，他都会依着你的。别说了，我要回去了。你去吧。看来，明明找到了他那颗星星了。这里真好，怪不得四爷喜欢这里，可以让我大声哭，大声笑。若曦姑娘，太子爷吉祥，王子吉祥。免礼吧。刚收到敏敏的信，多谢何叔王子。敏敏最想让你知道她的近况，
又何必言谢呢？明明要是有你一半懂事，阿爸和我也就不会为他操心了。你现在在御前侍奉，没有这个机会，待将来出宫以后，接你到草原上好好玩一段日子，也改改你这个脾气。哎，何叔王子，他现在可是没有机会了。皇阿玛到哪儿都带着他，不过，再过2、3年，他也该到了出宫的年龄了。皇阿玛一定会给他指派一门婚事，到那个时候，你想请他，恐怕不是请一个人了。奴才要去御前侍候了。太子爷和王子如果没有别的吩咐，奴才先行告退。好，你先下去吧。姐姐，要不要拿虎杖茶和玉兰茶给师爷？太医跟我说，这2种茶叶混在一起泡，有消肿去瘀的功用。师爷受伤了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原来姐姐你不知道啊，师爷被石福晋打破了头，还以为姐姐你知道呢。14爷吉祥，14爷吉祥。起来吧。云香，你先下去吧。是。14爷，听说石爷的头被石福晋打破了。哎呀，这对欢喜冤家，也不知道谁欠了谁的。那石爷的伤势如何？太医说了，没什么事，你不用担心。没事就好。过来喝杯茶吧。好啊。要不是从小认识你，还真要误会，哪有你这样的，这么关心人家夫妻间的事儿？你一天到晚想些什么呀？不好了，不好了，姐姐不好了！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是，刚才太子爷求万岁爷赐婚，他要的人是姐姐。什么？姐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你可别吓唬我呀！14爷呢？14爷知道太子求皇上赐婚，气得脸色铁青，拔脚就走了，只吩咐奴才要寸步不离地守着姐姐，看好姐姐。姐姐，你先别着急，万岁爷这不还没点头呢吗？你仔细把今天的事情从头到尾一点一滴地讲一遍，连皇上的一个眼神也要告诉我。好的。儿臣再三思量，虽然自知已有妻妾，但是儿臣还是想要一个事事细心，能够提点儿臣的枕边人。若曦姑娘知书达理，儿臣甚是喜欢。儿臣斗胆求皇阿玛，将若曦姑娘赐给儿臣作为侧妃，儿臣绝对不会亏待若曦姑娘。求皇阿玛成全。若曦在朕身边多年，一直尽心伺候。朕也知道她该嫁人了，只是朕年纪已高，需要一个心思剔透、知道冷暖的人在身边。朕私心里希望留她在朕身边多几年，再给她指门好的婚事。赏赐一笔丰厚的嫁妆，让她风风光光的嫁人，也不枉她伺候朕多年。今日事出突然，朕需要考虑一下。当时我茶已上好，再无道理逗留，只能退出。之后就不知道皇上跟太子爷说了些什么。太子爷的心思，我倒是可以明白。他要娶我，不外3个原因：一是皇上，2是蒙古人，3是我阿玛。说到底，不过是为了要巩固自己的权位。姐姐，你也不要太忧心。既然皇上说要考虑一下，也许就不会让你嫁太子。可是我对皇上的心思，一点头绪也没有。若是皇上准了，我该如何？难道真的要嫁给太子爷吗？
或者抗旨吗？又或者真的要准备3尺白绫吗？姐姐，你可千万别胡思乱想啊！我知道所有人的结局，却唯独不知道自己的结局。难道这就是老天为我准备的结局吗？八哥，你要帮帮若曦啊！若曦出了什么事？太子求皇阿玛赐婚，把若曦许配给他。是什么时候的事？玉檀刚跟我和若曦说的，应该也是今天的事儿。若曦，她怎么样？她知道的时候，当场晕倒了。这几年，若曦经历了不少事，她可以撑得住的。但是太子既然已经说出口了，我觉得皇阿玛不会逆他的意思。十四弟，你即刻将官员侵吞福建灾款一案有关的账本、记录都跟我拿过来。皇阿玛已对此案一锤定音，八哥还要看什么啊？况且我觉得现在应该想个好办法救若曦才对。我就是为了救她。一锤可以定音，只因没人想过再多敲一锤。八哥的意思是，我要在这个案子上多敲一锤，给朝廷上下来个振聋发聩的声音，这样就可以救若曦。当年看石野被赐婚时，只觉悲怒交加，如今才知道，何止是悲怒，更有彻骨的绝望。想起太子爷往日的面不嘴脸，他看敏敏哥哥的样子，只觉得恶心至极。我是不是全错了？我的坚持是否最终害了自己？四爷、14爷、8爷都曾提醒过我，可我总抱着一种侥幸的心理，觉得还有几年呢，却不知道我不惦记，自有人惦记。如今却是后悔莫及。姐姐，你不要想了。怎么这么烫？姐姐，你发烧了，我去找李公公请太医。既然皇阿玛还未下旨，就代表事情还有转机。你现在什么都不要想，听太医的嘱咐，好好养病。玉檀被我命人支开了，估摸着就要回来，我不能多待。停在这里，不敢走下去，让悲伤无法上演。下一页你亲手写上的，你这个人，早前跟你说了那么多道理，你一句都没听进去。现在事情发生了，拉着我有什么用？这条路我们走得太匆忙，拥抱着并不真实的
欲望，来不及，等不及回头欣赏，木兰香遮不住伤。我现在没办法给你什么承诺，因为我不知道到底有没有办法。毕竟要你的是太子爷。不过你放心，我不会丢下你不管的。你说过的人间世事无常，借不到的三寸日光。不再看天上太阳透过云彩的光，不再找约定了的天堂，不再谈你说过的人间世事无常，借不到的三寸日光。那天当时我爱过你的地方。姐姐，吃点东西吧。你昨天一日未吃，肯定饿坏了。太医说你烧已经退了，你看起来精神好很多了呢。若皇上有意赐婚，我究竟该做些什么，才能让皇上不把我赐给太子爷呢？姐姐，你想太多了。走，吃点东西吧。若我能熬到明年这个时候，皇上应该不会再把我赐给太子爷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明年太子会被万岁爷怎样？你看上去好像比昨日好些了嘛。若曦14爷吉祥。起来吧，你身体欠安，不必多礼。14爷，如果没有什么吩咐，奴才先行告退了。你知道太子为什么要娶你吗？苏完瓜尔佳王爷奏请皇阿玛给左英王子和米米格格赐婚。奏章今日刚到，他消息倒是灵通。这其中的曲折，改日跟你细说。今日我问你，你可想嫁给太子？八哥现在不方便过来看你，他让我转告你，想办法尽量在皇阿玛面前拖延时间。10天左右，事情就会有转机。多谢。谢什么？早先叫你自个儿趁早拿主意，你不听。如今到了这个地步，你才知道后悔。嫁给八哥总比嫁给太子要好上1000万倍吧。你好好养病吧，什么都别挂心。我回去了，这几日恐怕不能过来看你了，照顾好自己。14爷，谢谢。四哥，我已按你所说，把所有跟太子有关系的人按亲疏列了出来。可我还是想不明白，太子爷为什么一定要娶若曦呢？太子爷的主要靠山索额图因谋反被囚禁饿死，所以他现在有失势的危险。加上皇阿玛给左英王子跟明明格格赐了婚，如果太子能够迎娶若曦，那他就渐渐地跟蒙古人有了姻亲关联。有他们做后盾，他的势力才会更加的稳固。这太子爷果然是机关算尽，只可怜了若曦，白白的成为了牺牲品呢。趁这次让他受点教训。
对他来说也是好事。至少在没有出大事之前，让他学会知进退。不要以为遇上了任何事情，只要耍耍小性子，就能安然度过。听四哥你这么说，我就放心了。不要以为我真有十足的把握。可我看你神态自若，不像是没有把握的样子。不然我还有什么办法呢？说到最后，还是要看他自己的造化。你把这名册交给14弟，交给他就等于交给了8弟。四哥，你确定要跟8哥一块扳倒太子吗？至少可以让太子无暇顾及赐婚的事情。围魏救赵，一箭双雕。不过，千万不可以让任何人知道我们暗中倒戈，否则不但救不了若曦，我们还会引火自焚。四哥的意思，不言而喻了。可是太子跟你们的关系，人同此心，太子的品性你我都清楚。大家这么做，都是为了若曦。也不知道若曦是信还是不信。虽然摊上这个事，却有这么多的人为他操心。我们能做的只有这么多了，余下的事情就看你们的了。四哥和8哥一联手，若曦一定会安然无恙的。很久没有让我这么伺候你了，贝勒爷。你有烦心事吗？朝廷的事，哪一件不令人心烦？我知道，我只是担心你的身体，我又不知道该如何为你分担。我恨不得洪旺快点长大，可以代父解忧。我就是不愿意让他像我一样，在其他的孩子还无忧无虑的时候，我与学董观人于微，谨言慎行。明慧，我真的有件事想请你帮忙。我向你帮忙，请镇国公景熙王爷出面，上书弹劾太子多年来纵容手下贪赃枉法。你有必胜的把握？只有上天才有必胜的把握。那胜算有多少？我知道你向来不喜欢我过问朝廷的事情，也不是因为你让我母舅帮忙，所以我乘机干预。这可是火中取栗的事儿，我能不担心吗？那我找其他人帮忙。这件事情关乎若曦吧？我听闻太子爷要求皇上把若曦赐给他，刚巧这个时候你要打击他，这很难让我不把两件事情联想起来。若曦是其中一个原因。我有什么想法，我知道你早已了然于心。我的确有打算纳他为侧福晋，但他已经拒绝我。那你还要冒险去帮他？如果你不想帮我，不要紧，就当我没有说过。我会去找我的母舅，只要让你不再烦心，再难的事情我都会去帮你。看到你现在这个样子，我真的很难受。也许这就是夫妻之道，
甘苦与共。嫁给你，我从没有后悔过。明慧，我说过，你的位置没人可以取代。姐姐，姐姐，你干什么？你疯了吗？玉檀，这药我是不能喝的。为什么？玉檀，这些年来，我一直把你当亲妹妹看。我真的不想嫁给太子，可如今没有别的法子，只能借病先拖着。可又不能装病，李公公一问太医，就什么都知道了。所以你药照常端来，再避过人倒掉。姐姐，你现在身体虚弱，你不能这么做。现在病是我唯一自救的法子。玉檀，你若当我是知心人，就不要阻拦。玉檀，别急着去见太医，等我头发干一些，摸着头烫的时候再去。李德全，万岁爷，若曦怎么了？病了那么久还没好吗？你叫太医去看了吗？回皇上，臣已经派太医诊治过了，并且吩咐玉檀在若曦身边伺候。可是病情猛烈，连日高烧不退呀。那叫太医多用点心，该用什么药材，都用什么。这。启禀皇上，郑国公有急奏送呈皇上。呈上。郑国公呢？回皇上，郑国公在殿外等候。传所有阿哥一同上殿。这。郑国公向朕奏报，怀疑太子参加结党营私，当中牵涉约有10-20人。步军统领托克齐，都统鄂善，刑部尚书齐世武，兵部尚书耿娥，多为8旗都统、副都统等5职人员。皇阿玛，绝无此事，儿臣是被冤枉的。郑国公，朕有没有说错呀？回皇上，皇上所说的正是老臣上奏的话。名单中尽是手握兵权的重臣，他们结盟，对皇上和老祖宗的基业是一个莫大的威胁。所以，
老臣就是拼了老命也要禀报皇上。皇阿玛，您千万不要相信，这全是一派胡言。太子，你有没有参加会议？回皇阿玛，没有。太子爷，欺君可是大罪，老臣劝你，你还是想清楚，再回皇上说的话。皇阿玛，太子爷贵为储君，应酬之事自然少不了。当中有各式人等，乃属平常之事，不能就此论断太子爷结党营私。是，皇阿玛。况且儿臣知道，皇阿玛最痛恨的就是结党营私，儿臣又怎么可能违皇阿玛的意？望皇阿玛明察。偶一为之，当然不足以论断。要是来来往往总是那么几个人，那就另当别论了。皇阿玛，好了好了，是也非也，也不是一时就可以讲得清楚的。三阿哥，儿臣在。你负责查明真相。若无此事，朕必定追究无风起浪的人。如果真有此事，交由刑部处理吧。这。姐姐，今日朝堂上，郑国公旧事重提，恳请万岁爷调查步兵统领托和其父子，在多洛安郡王治丧期间，宴请朝中大臣和贪赃不法银款的案子。郑国公和八爷同属正蓝旗，应该是八爷的支持者，而步军统领托和其却是太子爷的人，这是在对太子发难了。难道这就是所谓的转机？可打听了万岁爷如何说？万岁爷很是重视，下令调查。姐姐，你笑什么？现在头顶的那把剑，终于暂时移开了。姐姐，你指什么意思？皇上既然下旨调查太子爷的人，就说明皇上可能对太子爷起了疑心。既然如此，就断没有再把我嫁给太子爷的道理。姐姐，我还是不太明白。如果真如他们所说，如今我可是跟蒙古2大显族都有关系，哪能把这么好的资源白白浪费在太子身上？姐姐说话有理。姐姐，这是天意。我去给姐姐弄点好吃的。谢谢。我还一直以为要等到明年，没想到竟然从现在就由暗处转到了明处。看来这次四爷和八爷合作要扳倒太子，我只是催化剂。皇阿玛，太子这次与武官结党，自恃体大。皇阿玛，太子妄行，实有图谋不轨之嫌。他跟索额图党羽勾结，动荡朝纲皇位。
什么会喜欢木兰呢？回来！四爷吉祥。起来吧。这簪子戴得好好的，为什么拿下来？没什么，怕四爷笑话。原因？这木兰玉簪，奴才一直收藏至今，佳儿不自觉地戴上。然后什么？然后，四爷可愿意娶奴才？停在这里，不敢走下去，让悲伤无法上演。下一页你亲手写上的离别，由不得我拒绝。这条路我们走得太匆忙，拥抱着并不真实的欲望，来不及，等不及回头欣赏，木兰香遮不住伤。不再看天上太阳透过云彩的光，不再找约定了的天堂，不再谈你说过的人间世事无常，借不到的三寸日光。不再看天上太阳透过云彩的光，不再找约定了的天堂，不再谈你说过的人间世事无常，借不到的三寸日光。那天当时